2026台北国际自动化工业大展近日盛大登场，来自昆山的利麻鹤首度在台湾公开展出主打 AI 业的半导体精密管路与超薄材料焊接。我们邀请到利麻鹤总经理李鸿飞、易利配总经理高明山，谈谈为什么选择此刻进入台湾，以及 0.01mm 级焊接技术如何成为高顺利时代的关键支点。我们易利配主要是做管件刚开始是管件、阀件，尤其是我们讲的金属软管这一块尤其在我们讲的水冷半导体的这个设施上的管路上利麻鹤，因为我刚接触的时候，用就是焊接这个波纹管，产生很多的这个焊道上面的焊渣。那我找了利麻鹤以后，我看到利麻鹤的整个的焊接设备是非常的精细的，而且是非常有效率的。所以我认为台湾的自动化已经到了一个要升级的阶段。那目前我们代理这个昆山的利麻鹤的这个焊接设备，就是希望让未来的这个焊接更专业，然后更精细、更安全。因为台湾是目前半导体和 AI 数据中心的重要聚集地之一。我们有了解到当地对精密焊接的需求比较旺盛，所以我们会想通过此次展会这个时间节点，来与当地的企业共同探讨一些高精密的技术焊接。然后还有一点就是在今年3月份，我们利麻鹤公司有推出了全球首条 AI 3毫米金属波纹管的智能生产线。那我们想依托此次展会的节点，来共同应对当地对 AI 散热需求的工艺技术挑战。超薄材料的焊接主要难点是在于对焊接时候的热输入量控制因为它很容易出现焊穿，或者是变形，或者是氧化。那我们利麻鹤依托了我们整个硬件和软件的一体化控制。对，我们硬件采用了高精度的运动控制机构和精密的焊接电源，然后软件我们采用了我们自主研发的一体式闭环控制系统。那在整个焊接的过程中，我们可以实施对工件精准的参数动态控制以及调整，然后来尽量压缩工件焊接时的热变形，对，然后控制氧化色，以及来对整个焊接时候的精度实施精准的进行一个调整。在这些高端行业当中他们对于焊接的一致要求都是零容忍的，不可以有任何焊接缺陷，因为有一点任何焊接的缺陷都会整机都会失效。那我们利麻鹤采用了各项精准的运动机构和焊接电源的一个精准控制，对各个行业的不同类型的材料、不同类型的产品来进行一个整个数据的工艺数据库。我们经过大量的金属焊接工艺，我们建立了一个完整的数据库。我们其实可以把整个实验室的焊接工艺来直接落地到我们的设备生产线上面进行大批量的生产的。因为我们这次和我们的战略合作伙伴台湾易利配企业一起共同来亮相这个展会，我们想依托此次展会，以台湾市场作为我们进入全球高端行业的一个重要支撑点，和当地的朋友们一起来探索更高需求和更高精度的要求，然后共同来开拓全球市场的新机遇。从昆山到台北，利麻鹤用精密焊接设备打进半导体与 AI 散热供应链。台湾代理商易利配将利麻鹤设备带进科技园区与半导体制造业周边产线，先进的焊接技术与客户的良率与产能结合，利麻鹤将从展场走向工厂，值得持续关注。经济日报报道。